我的儿媳出轨了，还不止一次。更可怕的是，3个月前，我儿子养了9年的孩子，竟然是别人的野种。我真的错了，你就原谅我这一次吧，老公。比如偷男人还生个野种，孟哲，而我选择了原谅。圆圆，你带甜甜先起来。妈，你这什么意思啊？这件事情就当没发生过。什么？妈，你在干什么？只是就这么算了？妈，我的退让换来的不是宁静，而是变本加厉的出轨。老公，我在运动，等会儿就回去，先挂了。贱人！您好，您拨打的用户已关机，请稍后再拨。The subscriber you dialed is power off. Please redial later. 我只能眼睁睁地看着儿子在他的刺激下郁郁寡欢，精神几乎失常。可即便如此，我还是对儿媳妇儿掏心掏肺的好，甚至比以前更好了。圆圆，水果给你洗好了，放在客厅了，一会儿记得吃啊。卖房？圆圆说天天想去国外迪士尼玩，我算了算，家里还差点，把这个房子卖了是正好，顺便给圆圆换一辆车。国外迪士尼？就因为这个就要卖房？圆圆带孩子出去玩怎么了？你小时候想要一个玩具枪，妈妈不也是省吃俭用的给你买了吗？不是，妈，那能一样吗？那个贱人这些年一直背着我出轨，天天也是别人的野种啊！所以呢？妈，你知不知道自己在说些什么？现在已经早上6点了，你的好儿媳又是一个晚上没回家，跟那个野男人其乐融融的在一块儿啊！而你，我的亲妈，你居然要为了他们把咱们家唯一的房子给卖了，你这不是疯了是什么？你就当你妈疯了吧。这房子我卖定了。妈！儿子，我知道我做的这一切你会埋怨，但等到最后真相揭秘的那天，你会感谢我的。圆圆，您是咱家最金贵的，来多吃点。谢谢妈。来，小天儿，吃龙虾长身体。谢谢奶奶，谢谢奶奶。野种也配吃龙虾？你说谁是野种？谁给我戴绿帽生野种，说的就是谁。妈都不在乎，你在乎这么多干什么？再说，养恩大于生恩。放屁！坐下，这一家人在一起吵吵闹闹的像什么样子？妈，他们在这个家就是个错误啊，是我的耻辱啊！天天，你爸喝多了，别听他胡说，快吃。圆圆，你也吃。这些东西，我过生日的时候你都舍不得给我买，你总说家里需要用钱的地方多，要省着点花。可现在呢，你却都给他们。为了这个贱人，连房子都给卖了，害得我们住在这种破地方。儿子，妈，为什么？为什么呀？你明明知道是他们对不起我，你不向着我就算了，反而加倍对他们好。
我今天就问你一句话，你是要我这个亲儿子，还是要这对贱母子？你说，你说！你看看孟哲，这还有完没完？好媳妇儿，别生气啊，孟哲他……既然这样，我只能带着天天离开这个家了。你少假惺惺的在那演戏！他妈，但凡念着家里一点好，都不会做出把野种生下来的丑事！给我滚！我1秒钟都不想见到你！给我滚！好啊，离就离，要不是看在妈的面子上，因为我还愿意待在这个家1天，天天看着你这张死人脸。贱混！妈，不准吃我奶，不知道吗？你个野种，给我滚！住手！他是你儿子。妈，这个野种让我成了全天下的笑话。他们这么欺负我，你还帮着他们，你是不是我亲妈？云月，你带着天天先回屋休息，梦哲他喝多了。好，既然你那么护着他们，我去死！这干嘛？赶快打120！儿子，妈帮你。别帮我！儿子，你是妈身上掉下来的一块肉，妈怎么能不心疼呢？疼我？你要是真疼，你就该让他们滚！你看到他们，难道就不觉得恶心？妈不能那么做。妈，你是真疯！我宁可养一条狗，我也不愿意养别人的种。儿啊，妈求你，就当是为了妈，再给云云一次改过自新的机会，行吗？改过，他根本就一直没断过。难道我的都不重要了？儿啊，妈求求你，你就再给云云1年的机会，也给你们这个家最后一次机会。1年后，如果你还是决定分开，妈绝不拦你，行吗？儿子，只要1年，妈还你一个真相，一个必须忍耐的真相。你是不知道昨天晚上有多吓人，你快离婚吧，我真的受不了了。妈，我知道他的心早飞了，一心想跟外面的情夫过日子。云云，孟哲那边妈劝住了，他答应不离婚，给你们彼此1年的时间。我知道了。云云，收收心吧。孟哲是个好丈夫，他以前对你多好，只要你们好好过，这件事总会过去的。天天也需要一个完整的家，不是吗？妈，我会试试的。
我累了，我想要休息了。好，妈不打扰你了。你一定很好奇，为什么你出轨生野种，我还要加倍对你好，是吧？很快你就知道这一切背后到底是一个怎样的秘密。接下来的日子，儿子搬出了卧室，家里看似恢复了平静，但我知道，这平静下面是冰封的暗流，迟早要爆发。老家亲戚办满月酒，我回老家了2天。等我回来，却发现孟哲和黄云云已经分居半年了。他不但和情夫约会，居然又带到家里了。我的好儿媳，当那个秘密公诸于众的时候，我一定要让你付出真正的代价。圆圆，来尝尝妈给你从老家带来的特产。天天，来尝尝。谢谢奶奶。那个妈，你也知道我公司刚刚起步嘛，最近资金周转有点困难，您能不能先借我8万块钱过渡一下？就几天，等贷款一到马上还你。8万块，我手上的活期应该够了。妈，有个事儿，我不知道该不该跟你说。怎么了，云云？妈，他老婆要起诉我，我之前还了他的钱，他说那是夫妻的共同财产，我要是不还他钱，他就要来家里闹，还要去天天的学校。多少钱啊？20万，我只有10万，还差10万。放屁，少在那胡扯！儿子，这笔钱要不先给云云应应急，要是真闹起来，对咱们家名声还有天天影响都不好。你公司的事儿，再想别的办法，行吗？妈，我公司刚刚起，不到万不得已，我不会向您开口。而这个贱人呢，她出轨你这么多，现在还要拿你的钱给她擦屁股。你告诉我，谁是你亲儿子？当然你是我的亲儿子了。好，那这钱给我周转，不许帮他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儿子，亲爱的，你想我了没有？给你看点刺激的。妈，大晚上的你干什么呀？这个是8万块钱，云云，你先拿着，别让孟哲知道。妈，真是太谢谢你了。你放心，这个钱我一定尽快还给你的。只要你能收心，跟外面人断了，好好过日子，就是对我最大的感谢了。妈，你放心，我一定跟他断了。云云，别闹了，快翻过来，让我看看。哎呀，妈，都是老同学，开玩笑的。行，那我不打扰你了。这脏衣服我顺道给你一洗。你早休息啊。谢谢妈。
这么多年，我的贴身衣物都是我婆婆洗的。要是真离婚了，我还真有点舍不得。亲爱的，你继续。就快到了，你的好日子没几天了。很快，孟哲就知道我把钱给了儿媳，气得几天没跟我说话。儿子，妈给你做了一件大衣，你试试。妈，为什么呀？儿子真的不理解。傻孩子，你是我儿子呀，我不疼你，疼谁呀？妈妈是爱你的。抱歉了，儿子，妈还是要继续对他们加倍好，因为只有这样，妈才能为你讨回公道。亲爱的，继续，让真相大白。半个月后，流感爆发，半夜全家人都发高烧，只有我没事儿。妈，药，退烧药，太难受了。别怕，妈这就给你拿药去啊！别怕。我好像快烧到40度，头疼的快炸了。妈，药，把药给我。妈，药拿来了吗？儿子，你先忍忍，等妈一会儿给你找凉毛巾降降温啊。妈，我是不是你亲生的？你告诉我，我到底是不是你亲生的？儿子，你别乱想，你是我亲生的。亲生的。你要不要看看你都做了些什么？你对黄俊宇和你的贱母子都做了些什么？你又对我这个亲儿子做了什么？儿子，既然你那么偏向那对贱母子，你就全当背我这个儿子吧。儿子，等一会儿天亮了，妈给你买药去。啊。明月，药来了。好点了。
儿子。儿子一走就再也没回家，我去公司找他，他也不见。儿媳后面也没有再提离婚，倒不是因为他安分了，是因为他爸重病需要一大笔钱。你是知道的，我老婆把钱看得死死的，别说20万了，就是200块都不可能拿出来呀。你这个混蛋！我爸这一次真的病得很重，需要20万的手术费。我求你，能不能先借我？我以后我当牛做马的报答你，我求你了。云云，妈这次帮不了你了。妈，你说什么？以前无论我做任何事你都会帮我的，你这次……我说了。这次妈帮不了你了。好，既然这样，我现在就搬回娘家住，别后悔。儿子，就快到了，终于这一天就要到了。爸，你醒醒，爸！云云，节哀。都是因为你不借我钱，才害死了我爸。你以前对我的好都是装出来的，不想再见到你，你给我滚！这个秘密终于要揭晓了，黄圆圆，你准备好了吗？听说呀，是婆婆家不给云云借钱，云云的父亲这才没钱治病呢。患难见真情，云云碰到这么一个婆家，真是遭了罪。Tell me the truth, this is the end. I feel like lose myself. Can't find my way to not lose you. Why is it so complicated? Nothing makes me confused. 妈妈，他是谁啊？奶奶，他怎么和我长得一样？不可能，不可能！这到底怎么回事？这野孩子哪来的？这不就是双胞胎吗？胡说！我只生了一个。我看像，这孩子啊，绝对是双胞胎。这就是个双胞胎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！我知道，这是孟哲的私生子。老东西，你带着这么一个孩子来我爸的葬礼上呢？你什么意思？想要干什么？终于到这一天了，有些事是时候了结了。你想要干什么？孟哲的私生子怎么会跟天天长得一模一样？难道说天天不是你生的？对呀，就算孟哲和外面的女人生的孩子，也不可能和天天一模一样啊。没错，这俩孩子一看就是他生的。就算孟哲有私生子，也不可能和天天长得一样啊。天天也不是孟哲的孩子，怎么会出现一个完全相同的小孩？这肯定是杨云搞的鬼。奶奶，我问你，你爸爸是谁？你妈是谁？别吓着孩子。
我今天来是给你父亲吊唁的。这些年我对你怎么样，你心里应该最清楚吧？吊唁，恐怕你早就等着这一天了吧？好啊，既然你不想听，那我也管不了那么多。今天一定弄清楚他是谁。喂，孟哲，你赶紧过来！你妈不知道从哪儿弄了个野孩子，跟天天长得一模一样，赶紧来现场！老东西，你弄了个来路不明的野孩子，信不信我报警抓你？报警？拐卖小孩，信不信我让你坐牢？喂，我要报警，这里有人拐卖小孩。你不是想知道这2个孩子为什么长得一模一样吗？好，那我告诉你，真相是啊！这个孩子怎么和天天长得一模一样啊？孟哲，你还有脸说？不知道在外面跟哪个贱女人生下了这个野种，还让你妈带到我爸的葬礼上面来闹，你们一家人安的什么心啊？连死人都不放过！是啊，灵堂上闹事，真是太造孽了。我看是男方有错在先。你看这2个孩子一样大吧？你说会不会是她婆婆在云云怀孕的时候做了什么手脚啊？怎么？什么情况？我爸当初生病住院，我跪在地上像狗一样求你，可你呢，见死不救，连1分钱都不肯出，你活活把我爸给逼死了。现在又带着一个和天天一模一样的孩子来闹葬礼，你什么意思？你是想要逼死我们母子吗？洪云云，我妈平时待你像亲女儿一样，你怎么能这么说她？放屁！那我问，我只生了天天一个，他是谁？你说呀！妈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事到如今，你还打算把那个奸夫藏到什么时候？这个孩子跟他有没有关系？你应该最清楚。敢不敢把他叫来，当面对质？难道我真的生了2个？这事景深肯定知道。当初我生产的时候，孟哲还在国外，只有景深陪着我。喂，唐景深，你赶紧过来！不行啊，我老婆……你老婆让你去死，你怎么不去死啊？你现在赶紧过来，要不然我让你后悔一辈子！太不要脸了，让情夫过来跟现任老公对峙，闻所未闻啊！老爷子要是知道他女儿干的这种事情，估计气得从棺材板里跳出来了。别吵了，别吵了！孟哲，这一切都是你逼我！你个贱人！儿子，他会得到应有的报应的。云云，你还真敢过来！儿子，亲爱的，你没事吧？你个不要脸的东西！贱人！儿子，你还要不要脸啊？出轨就算了，还找个老男人，算什么呢？年纪大又怎么？他比你强10000倍！儿子，云，妈，你们认识？在认识你爸之前，我跟他
有一段感情经历。什么？太离谱了，闻所未闻。灵堂自爆，儿媳的情妇竟然是婆婆的白月光。月，对不起，我不知道怀孕是你儿媳妇儿，不然我绝不可能。你还要继续装吗？你难道真不知道？原来你早就知道了。是，我就是故意勾引你儿媳妇儿，谁让你当初抛弃我？我那么爱你，你凭什么抛弃我？我就是要故意破坏你的家庭。景深，你什么意思？难道你这么多年对我的好，就是为了报复这个老女人？还有，这个孩子为什么跟甜甜长得一模一样？难道我当初真的生了2个孩子，然后你故意抱一个给这个女人？你说话呀！你说话呀！我没有，你当时确实只生了1个。月，这个孩子究竟怎么回事？妈，你快说呀！这孩子到底是谁的？我知道了，我知道这个孩子是谁的。谁的？这个孩子是我和他的。你胡说八道！这个孩子怎么可能是你们的？月，你忘了吗？9年前的那个晚上，我们叙旧，我们喝了很多，这个孩子就是那个时候怀的，对不对？好啊，杨云，原来你9年前就出轨了。你和我一样，你有什么资格说我？你今天带这个孩子过来，怕是你后悔了，想给这个孩子找个爸爸吧？好了，少说2句吧，这一切都是我的错。你们俩的戏还真不少呀，把不知廉耻4个字儿写在了脸上。妈，你这么做对得起我爸吗？儿子，这个孩子不是他的。不可能！9年前的事情我记得清清楚楚，这个孩子就是我的。是吗？那你好好回忆回忆，那天晚上到底发生了什么？那天晚上到底发生了什么？唐景深，你还真是一如既往的卑鄙。月月，这么多年了，没想到你真能来。听说你结婚了？当年的事情是我对不住你，你知道吗？这些年我的心一直都有你。过去的事情就让它过去吧，我们不提那个了。真没想到你能这么想。月月，来，为我们的双方干一杯。月月，你终于是我的了。哎呀，这个家庭关系玩的也太花了，恬不知耻，人渣。不过话说回来，婆婆居然知道他不是什么好东西，干嘛还去喝酒？我看啊，是有什么想法。就是，估计是想和白月光再续前缘吧。是啊，云，既然你过来赴约，不就是想和我再续前缘吗？我就知道，这么多年过去了，你心里还是放不下我。你真不要脸！你个老不死，今天弄这一出就是为了勾引男人吧？那天晚上我们什么都没有发生，因为那杯下药的酒被我换掉。这也太厉害了，简直就是碟中谍呀！可是他这么做，到底是在图什么？你口口声声说喜欢我，可是当初你抛弃了我，转身娶了富家女，你让我等你，我不等，结果你恨我，
就要报复我，你勾引我儿媳妇儿，破坏我的家庭，甚至还给我酒里下药，想霸占我。你做的事情天理难容。我告诉你，从今天起，你就是我孟家的仇人，你欠的债，你逃不掉。我不认！明明我们两个真心相爱，我帮你个富婆，就是为了给你更好的生活。可谁知道，你竟然嫁给了别人！我不同意。就算我们现在没有在一起，但是那天晚上，你还是给我留了个孩子。那天晚上跟你在一起的人不是我，是个按摩女。不能啊！按摩女，陶景深，我为了你放弃了一个家庭，你这样做，你对得起我？你对得起我吗？陶景深，你说你对得起我妈，吗？所以你把这个孩子抚养这么大，就是为了唐景深吗？儿子，妈这辈子最爱的人是你爸。杨云，你别装了，你把这个孩子留在身边，不就是想用他要挟我，让我回到你身边？唐景深啊，你真是恶心的可笑！这个孩子跟你有什么关系？不可能！这个孩子明明就是我的，他和天天长得一模一样，天天是我的，那他也是！你少在这自作多情了，这孩子跟你没有1毛钱的关系。妈，你别骗我了，这2个孩子就是唐景深的，对不对？滚！你亲爸都已经来了，还不快滚过去啊！孟哲，妈，为什么呀？你为什么还要护着他呀？儿子，这个孩子是你的，你要是打了他，你一定会后悔的。我的孩子？死者为大，在葬礼上吵什么？都跟我回警局。警察同志，我要告他拐卖儿童。他不知道从哪弄了个孩子，跟我儿子长得一模一样，而且我敢确定，我只生了这一个。说我拐卖，你有证据吗？证据警察自然会查清楚，但你今天别想蒙混过关。哦，我知道了，警察同志，这个孩子就是他拿来取代我儿子的。这个恶婆想偷偷把我的孩子拐走，然后虐待他。警察同志，你别听他胡说，这个孩子我们也是第一次见。妈，既然这个孩子和我们没关系，就让警察带走处理吧。不行，这孩子不能带走。怎么，你个老东西，心虚了是吗？大闹我父亲的灵堂，还搁着勾引男人！闭嘴，少在这污蔑。杨女士，这种情况您最好说清楚，这个多出来的孩子到底是谁的？这孩子，我暂时不能说。这孩子，我暂时不能说。妈，都这时候了，您倒是快说呀！儿子，再等一会儿，我缺少一个关键的东西，你一会儿就知道了。你还记得林秀吗？林秀，你提她干什么？多晦气！林秀是孟哲的前妻，7年前被孟哲捉奸在床，他选择离婚。离婚后，很快便和黄云云在一起，而那时黄云云还是林秀最好的闺蜜。哟，这么说，我倒越看这孩子越像林秀呢，尤其是那双眼睛，简直是一模一样。那双眼睛确实和林秀很像。妈，该不会真是林秀的孩子吧？妈，你当初把林秀当亲生女儿一样看待，可她当初背着我出轨，让我成了全城的笑话，你为什么还要替她养孩子？儿子，事情不是你想象那么简单。妈，你为什么还要替她开脱呢？我到底是不是你亲儿子？当初我为了家里人能够有更好的生活，
出差的时候，他居然和别的男人开房，被我当场捉奸在床。这个孩子肯定能就是那个奸夫的，对吧？哎呦，这孟哲也太造孽了吧！怎么总被女人骗，连前妻居然也偷人了？这当妈的也真糊涂，明明是他亲儿子，却三番五次帮外人说话。就是，我看这孩子穿的就不便宜，他对自己儿子都抠抠搜搜。孟哲，你现在知道你妈有多偏心了吗？自己日子过得紧巴巴，却把这个前儿媳和奸夫的孩子养得这么好。杨云，你这次做的太糊涂了！你明知道孟哲受过伤，还把林秀的孩子带到他面前。你为什么要这么对我？儿子，你被骗了。林秀是一个那么单纯善良的孩子，他那么爱你，他怎么可能会出轨？妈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啊？你不是林秀最好的闺蜜吗？她有没有出轨，你应该最清楚。你这话是什么意思啊？她出不出轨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难道我还能控制她不成？你当然能控制了她，因为那个所谓的奸夫就是你找。天啊，这要是真的，那就太恶毒了。原来是栽赃陷害，这可是违法的呀！杨女士，这可不是小事儿，您最好说清楚。警察同志，我要正式报案，控告黄云云玷污我前儿媳妇林秀的清白，损坏她的名誉。你胡说！你血口喷人！有本事你拿证据出来呀！我当然有证据，为了今天，我等了整整的9年。儿子，之前妈对你苛刻，就是为了搜集证据。你原谅妈，我今天就要当着警察的面还你一个真相。我要揭露这个女人的真面目。警察同志，这个是9年前他与一个叫张大强的聊天记录以及转账凭证，金额为3万，时间正好是捉奸事件的前3天。黄女士，您最好解释清楚，这笔大额转账到底是干什么用的？你最好说明白，因为我已经调查过你所有的社会关系里，根本就没有这个人。那个是我之前不小心把他的车给撞了，然后赔他的修车钱啊，对，是赔款。你们都来问我干什么？这次我是来告他拐卖儿童的。你既然说出了车祸，那车牌号是多少？撞的是什么车？在哪撞的？这都过去那么久了，我还哪记得住？你就是故意刁难我，警察同志，我看这中间应该是有什么误会吧？你不能看着他就这么污蔑我呀！误会？他真是会演戏。这个视频你应该很清楚。喂，你的高中同学林秀已经被我用药迷晕了，3万块钱我也转你微信上，就在305房间。你到时候进房间把她的衣服脱了，多拍点照片，角度要刁钻。天啊，这女人也太可怕了，心思这么毒辣！收集这些证据肯定费了不少心血。黄圆圆，林秀把你当最好的姐妹，你竟然做出这种猪狗不如的事情来！这样的事情，你居然真做得出来！你们懂什么呀？是他自己蠢，那饮料就放在那儿，他自己喝了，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要不是你设计陷害，我和林秀也不会变成这样，这个家要怎么会散呢？孟哲，你还有脸说？你可别忘了，当初看了那些照片，相信他出轨的人是你，赶他出家门的人还是你。是我亲手把林秀赶出了家门。你别以为林秀有多清白，她偷偷生了那么大一个孩子，说不定是跟哪个野男人生的，难不成你认为是你的种？你怎么知道这不是我儿子的？孟哲，你觉得可能吗？不可能，不可能！妈，其实当初结婚的时候，一直没有同过房。那个孩子不可能是我的。孟哲，你可真行！
2个女人都给你戴绿帽子，都跟别的男人生了孩子。作为男人，你可太失败了。妈，林修在哪儿？我要去找他道歉。他在哪儿？别找他了。9年前，他生下孩子以后难产大出血，人已经不在了。什么？这么说，这个孩子是林修留在赤世上唯一的念想了。唉，没有福气的短命鬼。哎呀，行了，你少说2句。警察同志，他亲口承认设计迷晕、侮辱他人，这难道还不能治他的罪吗？警察同志，光凭这个模糊的视频，应该不能说明什么吧？杨女士，仅凭这段视频，确实证据链不完整，难以立案，除非能找着当年那个张大强。过去这么多年，这人在哪儿，我都不知道啊。而且案件当事人林秀女士也已不在人世，这类案件确实很难继续追查。看来连老天爷都站在我这边呀。孟哲，这日子过不下去，我们离婚吧。我1秒钟都不想见到你。好，痛快。但是天天是我跟景深的孩子，这孩子必须带走。还有，你爸去世的时候有一个家族基金，他可是亲手牵着天天的手说这个钱全部给他，所以这笔钱我要全部带走。不可能，这400万是流改孟家血脉，真不要脸。白纸黑字写得清清楚楚。警察同志，这具有法律效力吧？确实。你还真是脸都不要了！天天根本就不是我的儿子，凭什么拿孟家的钱？我绝不同意！这钱我宁可给晨晨，就算他不是我亲生的，我也认了。你敢？那个野种，他凭什么？行了，别吵了。这种情况，财产的分配需要家庭成员协商决定，或者家族当中最有威望人裁决。杨女士，您是孟家的长辈，您说这事儿应该怎么办？我同意把这笔钱给天天。我同意把这笔钱给天天。妈，这可是400万，是我们家所有的积蓄啊！老不死的，算你识相。等你死了，我会喊天天给你上个坟的。这老太太是不是老糊涂了？对自己亲儿子这么狠，就是苦了自己的孩子，便宜了外人，真是拎不起。妈，你凭什么把这一大笔钱给一个跟我毫无血缘关系的孩子？儿啊，你先别着急，妈心里有数。我同意把这笔钱给你们，但是我要说清楚，这笔钱我是给天天的，只有他本人才有使用的权利。给孩子又怎么了？反正这钱最后还不是到我手里。好，没问题。那我们就当着警察的面签字画押，当场公证。行。既然这个协议已经有了法律效力，那你就赶紧给天天转钱吧。妈，好了。怎么只给天天转了200万？不是说好全部的钱吗？剩下的200万呢？不会私吞了吧？你还要不要脸？你怎么还好意思问呢？天天根本就不是我的孩子，能够给你200万，已经是仁至义尽了。你还想要400万，怎么不去抢啊？我没有少给天天钱，这200万是他应得的，他也只能拿200万，剩下的200万是我给晨晨的。居然给那个野种，凭什么呀？属于我儿子的钱，1分都不能少，赶紧把剩下的钱转过来。黄圆圆，你不好奇吗？
晨晨既然是林秀的孩子，那为什么他跟天天长得一模一样？唐景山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我也不知道啊，我跟林秀根本就不认识呀。是啊，妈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您就别卖关子了，说吧。儿子，你先别着急，时间还没到，一会儿你就知道了。可我还是不太明白，既然晨晨是孟哲和林秀的孩子，那为什么跟黄云云的孩子长得一模一样？这不合常理呀！说不定是巧合呢，天下之大，无奇不有嘛。请问哪位是杨玉女士？我是。这是你要的资料，都给你准备好了。好，谢谢。各位，我想大家一定很好奇，这个孩子到底是谁的？为什么两个孩子长得一模一样？答案就在这里。妈，这里面到底是什么？这是一份亲子鉴定报告。儿子，你不是想知道晨晨到底是谁的孩子？今天我就告诉你，晨晨是你跟林秀的亲生骨肉。不可能！我跟林秀从来没有过肌肤之亲。有，那天你把他赶出去之后，妈，我没事儿。就是太久没吃东西了，有点低血糖。走，跟妈回家。你这肚子，你怀孕了？这孩子是谁的？是孟哲的。孟哲说他结婚后一直忙于工作，没有跟你同过房。是上个月，他应酬喝醉了，同事给我打电话，我就去公司照顾他，然后就发生了。傻孩子，这有什么害羞的？走，把这个好消息告诉孟哲。走。不行妈，孟哲现在已经跟云云在一起了，我不想再麻烦他。你这孩子，你是一个孤儿，无父无母的，谁照顾你啊？没关系的妈，我一个人可以的。不管我能不能跟孟哲在一起，我都想把这个孩子生下来，把他抚养长大，就让这个孩子代替我，永远的陪在孟哲身边。傻孩子，那把这孩子生下来，妈给你管。谢谢妈。自从他生下晨晨后，这孩子一直是我照顾到现在。妈，这件事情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？我有多少次都想告诉你，可是林秀她不让啊。她说你已经有了新的生活，不想成为你的负担，她只希望你幸福。现在这年头，这么痴情的姑娘太少了。孟哲真是一点都不知道珍惜。一个孤儿怀着孕这么不容易，到底是多深的感情，他才愿意苦了自己还要留下孩子呀？他明明那么爱我，可我却……黄云云，都是你，都怪你，我要杀了你！儿子，注点意，这儿是警局。儿子，你冷静一点，他会得到他应有的报应的。妈，可我还是不太明白，既然晨晨是孟哲和林秀的孩子，那为什么跟黄云云的孩子长得一模一样？这不合常理呀！说不定是巧合呢，天下之大，无奇不有嘛。这不是巧合，
行了，我才不管两个孩子为什么长得像，就算晨晨是孟哲的孩子，那400万我也都要。黄云云，你别太过分了，我的生活都已经被你毁了，你凭什么还要我们家的钱？就凭公公临终的时候立了个遗嘱，说把所有的钱全部留给天天。按道理来说，白纸黑字写的清清楚楚，遗嘱上只写了天天一个孙子，跟晨晨没有关系。这400万你应该给我们。他们说的也有道理啊，遗嘱既然都写出来了，谁愿意凭空分走一半呢？警察同志，法律规定，未成年18岁之前不能自由支配大额财产，应该由监护人代为保管，对吗？确实是这样。那怎么判定谁才是真正的监护人？法律确定监护权的根据是直系血缘关系，也就是说，孩子的亲生父母是第一监护人。听清楚了没有？我家天天还未满18岁，所以所有的钱都由我这个当妈的来保管。你确定你跟天天是有血缘关系？你这话是什么意思呀？这孩子是我亲生的，我还能不清楚吗？是吗？我这儿还有一份亲子鉴定报告，是关于天天生父的，你要不要看一看？我倒要看看你还想耍什么花。你看清楚没有？白纸黑字写得清清楚楚，确认亲子关系。你现在还有什么话好说？警察都在这儿呢，赶紧把钱转，别耽误时间。那你仔细看看生父那一栏的名字是谁？这怎么可能？这怎么可能是天天和孟哲的亲子鉴定报告？那不说明这小孩也是孟哲的吗？什么？天天不是我亲生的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我把天天当成亲生儿子养，这肯定是假的。天天怎么可能是孟哲的孩子？你这个老不死，为了钱弄了个假证明。如果这检测报告也是伪造的，那这婆婆也太有心机了吧！警察同志，麻烦您鉴定一下真假。这份鉴定报告由专业机构出具，没有造假的可能性。是真的？怎么会？妈，为什么晨晨和天天会是我的孩子？黄云云，你给我解释清楚！我一直把天天当成亲生儿子养，为了给天天治病，我活生生割了一个腰子。为了给天天治病，我活生生割了一个腰子。这是什么情况？我家天天从小身体体弱，出生下来，医生就鉴定为肾功能不全，需要换肾，不然活不过16岁。我也要谢谢你，谢谢你自愿捐了一颗肾，现在天天一切都恢复正常了。我以为天天是我的亲生儿子，我才同意捐肾，这肾不是白捐了吗？这人少了一颗肾呀，那可了不得！不仅以后干不了重活，免疫力还会变差，这以后一辈子呀，都得小心养着。那都是报应，谁让他勾引别人的老婆，活该！活该！为了不是自己的孩子割肾，这事亏大了。这一切都是你设计好的。没错，我一直容忍你这对狗男女，甚至委屈了我的儿子，就是为了你这颗肾。为了今天，我足足等了9年。原来是这样。可是，妈，天天和晨晨为什么会是我的孩子呢？因为林秀当年生下的孩子是一对双胞胎。天天和晨晨为什么会是我的孩子呢？林秀当时生下的是一对双胞胎，因为那天是我这辈子最痛苦的一天。大夫，产妇怎么样了？杨女士，很抱歉，产妇失血过多，我们尽力了。还有一件事要告诉你，其中一个孩子患有先天性肾功能不全，如果不及早进行肾移植手术，恐怕活不过16岁。怎么会是这样？老在，
我可能快要撑不住。别说了，孟哲的孩子，你一定要让他们活下去。放心吧，一定要让他们活下去。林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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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林秀。妈，云云的预产期快到了，我回国飞机延误了，您快去医院看看。哎，她动了。嘘，你小声点儿，别让别人听见了。医生悄悄告诉我，是男孩。宝贝，你真是我的福星。我知道你要应付你那个富婆。原来我的儿媳早就出轨了。哎，她动了。嘘，你小声点儿，别让别人听见了。医生悄悄告诉我，是个男孩。好啊，宝贝，你真是我的福星啊！原来我的儿媳早就出轨了。我知道，还怀了别人的孩子。老婆，不过只要你心里有我们母子，每个月给点生活费就行。就是太委屈你了，孟哲。这有什么的呀？林秀，孟哲他们一家让我哄得跟狗似的。你们的命等孩子大了，我就离婚。怎么这么苦？咱们拿着他们家所有的钱去逍遥。宝贝，辛苦你了。所以，在那一瞬间，我萌生了一个念头，我决定要换掉这个孩子，这样既可以将天天留在我身边治病，又不会让黄云玉起疑心，还可以让唐景慎心甘情愿地捐出他的肾。所以您精心安排这些，都是为了救下我和林修的孩子。所以您精心安排这些，都是为了救下我和林修的孩子。妈，我对不起您。之前我还怪你不疼我，怪你不分是非，原来都是为了我，为了这个家，精心谋划了这么多年。儿子，这些年妈让你受委屈了，不过现在好了，天天的病也好了，晨晨又在老家接回来，从今往后咱们一家四口好好过。天天，晨晨，是爸爸对不起你，爸爸以后一定会好好补偿你们的。哇，这嬷嬷简直就是女中不可呀！这盘棋下了9年，就为了给孙子换颗肾，还让恶人自食其果。这叫恶人自有天收，以为算计别人，实则是瓮中捉鳖。是啊，要不是婆婆生猛远烈，这孩子早没了。不可能，你换走了我的孩子，我可是整整养了天天9年，他居然不是我亲生的，那我亲生的孩子呢？杨云，我以前真是小看你了。你这个老不死的，你把我孩子弄到哪儿去了？你是不是把他害死了？你说，把我孩子弄哪儿去了？你是不是害死他了？你再敢动我妈上试试！行了，都冷静冷静。自己做孽还有脸在这儿闹事，真是没眼看。就是的，不要闹谁啊？行了，黄圆圆，我没有你那么冷血。你见过你的孩子？你说什么？6年前，你还记得我带回来一个孩子吗？那个孩子？对，那就是你的孩子。不可能，那个野种不可能是我的孩子。当时我看那个孩子可怜，便把他接回来，想让他感受一些母爱。可结果你呢？那怎么可能是我的孩子呢？那怎么可能是我的孩子呢？我当初那么对他，他一定恨死我了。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现在知道后悔了，晚了。那孩子在家里住了3个月，你对他非打即骂，张口闭口就骂的是乞丐。当初我劝过你，你听了吗？
你给他吃剩饭馊菜，甚至让他睡在冰冷的地板上。冬天你还拿冷水泼他。黄圆圆，你做的这些事儿还是人吗？黄云这个毒妇却这么对一个小孩，怎么下得去手的？真是蛇蝎心肠，就算不是亲生的，那也不能这么虐待呀！这孩子真是太可怜了，究竟上辈子做了什么孽，才能摊上这么一个妈？就是这种人就该抓起来，抓起来！都怪你，都怪你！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？你为什么让我的孩子吃这样的苦？你的孩子不该受苦，那我的孩子呢？孟哲做错了什么？你为什么要这么折磨他？你既然不喜欢他，那你为什么要处心积虑的挤进他的婚姻里，破坏他的家庭？还有你，既然要跟他在一起，为什么当初要偷偷摸摸干出那种龌龊事？是为了钱，我有错吗？还有一秀，他就是一个乡下来的土包子，他凭什么过得比我好？还有你，既然要跟他在一起，为什么当初要偷偷摸摸干出那种龌龊事？是为了钱，我有错吗？还有一秀，他就是一个乡下来的土包子，他凭什么过得比我好？真是狼心狗肺！我看呀，他就是既想要孟家的钱，又想跟前夫谈感情。哼，这脸呀，比那城墙都要厚。太不要脸了！这种奇葩就得曝光他，让大家看看他的脸。对，挖到网上。对，我是为了钱，我是为了过好日子，为了和我情夫光明正大的在一起。甜甜，我虽然不是你的亲妈，但是我养了你整整9年，你就是我的孩子，我就是你的亲妈。你听说没有？就是我的孩子，就是你的亲妈！放开！那我还放。我就是你的亲妈，听清楚没有？你就是我的孩子，我就是你的亲妈！放开！那我还放。没事没事，奶奶在。你少在这里假惺惺的谈母爱。这9年，天天吃的、穿的、生病照顾，哪样不是我妈亲力亲为？你又干了什么？他只能是我的儿子。看到了吗？孩子已经做出了选择，你还有什么可说的？凭什么？我可是养了他整整9年。你把天天生下来，只是为了孟家的钱。你这么做，对于天天来说，根本就不是爱。为了钱又怎么了？我整整忍了9年，我连跟我情夫光明正大在一起都不行。你们孟家都欠我的。今天这200万，我必须拿到手。为了钱又怎么了？我整整忍了9年，我连跟我情夫光明正大在一起都不行。你们孟家都欠我的。今天这200万，我必须拿到手！太不要脸了！这一家子真是倒了8辈子血霉，才摊上你这种儿媳妇儿。哼，你看他那真爱，关键时候屁都不放一下，就看着那女人在撒泼打滚。黄圆圆，这外人都看得清清楚楚，你怎么还愚蠢的可笑呢？这个男人，但凡对你有半点情意，他都不会让你成为这众矢之的。你胡说！你少在这里挑拨离间。我挑？好。那你想想，从始至终，他有为你说过1句话吗？他有向过你1次吗？妈，唐景生，你怎么不说话了？你才是这一切祸根的源头。唐景生，我做的这一切都是为了你。你到底爱不爱我？我当然是爱你，不然不能跟你在一起久。好，既然你爱的我，那你就跟你老婆离婚，跟黄圆圆结婚，把她带回家，你敢吗？不敢。圆圆，我不是不想跟你结婚，可是我有老婆，还有孩子。黄圆圆，你还看不明白吗？唐景深这一切都是他老婆给的。我不管，你必须跟他离婚。是不离婚，就去你家里闹。是，要离婚，我要和你在一起。唐景深，你跟他离婚！够了！你看看你现在的样子，我告诉你，如果这件事闹大，传到我老婆耳朵里，我饶
站住！你的账我还没跟你算呢。杨云，你胡说八道什么？我有什么账？警察同志，我控告唐景深谋杀。谋杀？他谋杀谁了4年前，我的丈夫死于一场车祸，而那场车祸并非意外。天啊，他谋杀了谁？太可怕了！如果是真的，那他不就是杀人犯吗？对呀，你血口喷人，证人在场，你这是诽谤！证据呢？证据呢？你把证据拿出来！妈，你说的是真的，爸他不是死于意外。当时我还去了事故现场调查，一个目击证人称，他看到了你开车撞死了我的丈夫。杨女士，那个目击证人现在在什么地方？那个人上个月就死了。你这是诬告，杨云，你太过分了！我早就料到你会这么说，但是现在不一样了。妈，你是还有新的证据吗？你以为我答应你吃饭，就是为了跟你叙旧吗？原来你是在利用。哼，你昏迷后，我从你的手机里找出了那段行车记录仪的视频。将我的命撞死！是你开车撞死了我的丈夫。不是这样的，那天天太黑了，我根本就没看到撞到人啊，这真的就是意外。这视频里清楚的听到你的声音，你还想狡辩吗？没错，视频里清清楚楚看到他就是故意杀人，人面兽心的东西就该让他坐牢。杨云，你与我做这些为了谁？都是为了你。我看着你和那个男人在一起，你知道我心里多痛，所以我就开始撞死你。为了我，你以为杀了我丈夫，我就会接受你吗？你真是痴人做梦，绝对不可能！我早就看清楚你是一个什么样的人了。当初我母亲反对我们在一起，你口口声声说让我等你，可你转身就娶了富家女。你从来都没有爱，你只爱你自己。唐景深，你竟然在外面找别的女人，给我净身出户，离婚！老婆，我不能离婚的，老婆。全都完了，把他带走。小雨，不是因为你，是你毁了我，我杀了你！妈，小心！都别过来！住手！把刀放下，有话好好说，千万不要伤人！都别过来！说是敢过来，我就弄死他！唐景深，你想干什么？你别伤害我儿子！杨云，都是因为你，我老婆跟我离婚，让我净身出户，努力了半辈子的家产都没了。小云，是你毁了我！小云，是你毁了我！今天你敢算计我，我就弄死你儿子！不要！儿子，杨云，我不会放过你的，你给我等着，我杀了你！爸爸，你好勇敢，你没事吧？爸爸，晨晨，太好了，晨晨也认你了。从今往后，我们一家4口再也不分开了。一切终于都结束了，妈，我们回家吧。等一下，还有一件事情没结束。警察同志，这个女人也参与了谋杀。你胡说，我没有参与，我老公的事儿和我没有关系。你敢拍着你的良心发誓，你就没有对我老公起过杀心？天啊，难道他也有份儿？可是他为什么这么做？这么做没有道理啊！公公生前对我很好，我没有理由害他。就算你没有害他，但是
你有一个不得不这样做的理由。我警告你，我没有杀你老公，你再血口喷人，我饶不了你。警察同志，人是唐景生杀的，你们已经把他抓走了，跟我没有关系。都这个时候了，你还不承认？对，你确实没有杀害我老公，那是因为唐景生先一步下手。不可能，我做的那么隐秘，他不可能有证据。好你个黄圆圆，还想害我爸？我没有，你妈说什么就是什么，你自己没有脑子吗？再说一遍试试。儿子，没必要再跟他说了。你到底有没有杀害我老公？自己听听这里面的证据就知道了。证据？什么证据？当然是你杀害我老公的证据，不然我之前为什么对你那么好？原来你之前对我好，都是为了让我放松警惕。黄圆圆，你还真是粗心大意，手机都不设置密码，就让我这么轻易的找到了你杀害我老公的证据。不行，你给我！是假的，这个证据是假的，就算里面有录音，那也是他的伪造。这个死的，就是想把我抓进监狱，然后独吞我那400万。那你害怕什么？这么拼命的冲上来，是说明我说对了。你这个老不死的，你半截身子都入土了，你害死唐景生还不够，还要拉我下水。甜甜，我是你的妈妈呀，这帮人都在欺负你的妈妈，你快帮妈说句话呀！行了，你别演戏了。警察同志，我相信你会还我一个公道的。不可能，我做的那么隐蔽，你是怎么知道的？哼，黄圆圆，你终于承认谋杀我丈夫的事儿了。是我又怎么样？谁让那个老不死的撞见我跟唐景生在地下车库亲热？没想到我下毒没有把他给害死，唐景生开车把他给撞死了。你还真是蠢的可笑。你什么意思？黄圆圆，你刚才当众承认教唆杀人，我现在依法对你进行逮捕。妈，你根本就没有黄圆圆杀害爸的直接证据。是的，我翻遍了他所有的设备，并没有找到直接的证据，我只能用这一招引蛇出洞。个老不死的居然敢炸我！我承认，我刚才说的都是气话，我没有杀你的老公。黄圆圆，刚才在你狡辩的那个时候，我已经录了音，而且在场的所有人都可以作为人证。对，我们都是证人。对，就该让他进监狱。黄圆圆，我不会放过你的，我绝对不会放过你的！我的天，婆婆，您简直就是女中诸葛啊！这盘棋下了整整9年，真是太厉害了！何止是厉害，简直就是忍辱负重，步步为营，既洗刷了丈夫的冤屈，又保护了儿子和孙子，还把仇人带进了监狱，这简直就是我见过最解气的结局。这9年都是我不好，让你受苦了，是我没保护好你。儿子，妈不怪你，你是妈坚持下来的底气和动力。那对畜生害得我们家破人亡，害得你妻离子散。不过这一切都过去了，以后我们一家4口好好过日子。甜甜，之前是爸爸不好，对你发了脾气，你愿意原谅爸爸吗？我喜欢爸爸，我原谅你。晨晨，之前的9年，爸爸一直都不知道你的存在，没有能够陪你一起长大。你愿意给爸爸一次机会，原谅爸爸吗？爸爸，我原谅你，我想你了。要是林秀在天有灵，看到这一幕，一定会欣慰的。妈，是我对不起林秀，我想去看看她，
带2个孩子一起去吧。我们走。你好，刘警官。杨女士，黄云云在警局吵着闹着要见你一面，麻烦您跑一趟了，我带您去吧。你来了，看见我现在这副样子，你一定觉得替你儿子报了仇，心里一定很满意吧？如果你叫我来，就是为了说这些废话，那我走了。等等，唐景生已经被判了死刑，再过几个月就执行了。我要坐30年的牢，我可能这辈子都出不去了。我求求你，能不能让我见我儿子最后一面？我的亲生儿子，他现在在哪儿？你能告诉我吗？阳光福利院。不过，我听院长说，1年前那孩子得了一场重病。你什么意思？是你，一定是你，一定是你虐待他！你为什么不带他去医院？你告诉我，他现在在哪儿？你告诉我，他到底在哪儿？别吵了。儿子，你怎么来了？妈，你不就是想见自己的孩子吗？我告诉你他去哪儿了，他已经死了。你胡说！你骗我！这就是那个孩子的死亡证。当初在福利院，他是身体素质最好的那一个，但经过你3个月的折磨，他身体各项器官全部衰竭，已经不治身亡了。不可能！他是我的亲生孩子呀！我是他妈，我是爱他的。爸爸奶奶，甜甜，甜甜，妈妈现在只有你了，你忍心不要妈妈了吗？甜甜，今天有可能是你们见的最后一次面，有什么话就说吧。妈，孩子好歹教了9年的妈妈，让孩子做个了断吧。甜甜，好孩子，妈妈知道错了，妈妈真的知道错了，你能原谅妈妈吗？奶奶说了，自己做错事就要自己承担。妈妈，再见。天天，晨晨，收拾好了吗？来了，都准备好了。奶奶，我们今天要去哪里呀？奶奶今天带你们去见妈妈。好，我要给妈妈带草莓蛋糕，我要给妈妈带一束最漂亮的情话。好，妈，感谢您这些年的付出，才终于让真相大白。以后我会好好对待天天还有晨晨，尽到父亲的责任。儿子，妈做的这一切都是为了你，只是这些年委屈你了。妈，您的用心良苦我都理解。只要我们一家平平安安的在一起，比什么都强。走吧。